同年代吃香油，70、80年代。哎呦，攒了半年工资买的香油，平常都舍不得滴着吃，你竟然没头发！你看油光锃亮的，帅不？我看你是皮痒了。00年代。对，这个香油炸鸡豆，来喝了它。感觉好多了，就鼻子还有点堵，再涂点香油。舒服。没想到香油还是个宝。现在。香油是麻油，还能炒菜。对啊，我小时候都这样吃，我还以为煮凉拌呢。也不香啊，那是现在。以前的香油是芝麻现磨的，打开瓶盖能香半个村，这么夸张？那现在为什么都不香了？